今天我们来讲 Trains go， 火车什么声音？你看这边有个火车，红色的火车开过去啊。是 freight train 啊，是货运列车。The freight train goes squeak, clang, ting, bang, bang, bang。货运火车呢是发出这种声音啊，可以一起说一下试试吗 ？Squeak, clang, ting, bang, bang, bang。看，这一节一节的货物哈，这都是有门的，门可以打开啊，轻型货车。第二个是什么车呢？它叫 streamliner 啊，流线型火车。你看它的圆圆的流线型的火车。The streamliner goes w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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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o。流线型火车什么声音呢？可以一起试试吗？呜呜呜呜，就开过去了哈。哇，下面一个呢是 mountain train 啊，爬山的火车啊。爬山火车什么特点呢？它多一个，它中间有的时候多一个多一个齿轮啊，它可以爬这种。对于火车来说，爬这种很陡的坡很难，它是专门为这个设计的啊。The mountain train goes trip trap puff puff trip trap puff puff trip trap puff puff。我们一起试试好不好 ？Trip trap puff puff trip trap puff puff trip trap puff puff， 就一点一点的爬上去了哈。好，这个是什么呢？叫 speed train 啊，有时候也叫 bullet train， 高速列车，像一个子弹头一样啊。The speed train goes whoosh， 就很快啊 ，whoosh 就过去了啊。下面是什么呢 ？The old steam train goes， 老式的这个蒸汽列车啊，这是一个非常那种经典的蒸汽列车哈，一个大烟囱啊，这带一个小 coal car 小 tender， 煤车啊，烧火，这是一块喷气啊 ，clang clang clang， 突突啊，蒸汽火车是这样的啊，一起试试 ，clang clang clang， 突突，再下面是什么？Diesel train 啊，这个是柴油火车哈。柴油火车什么声音呢 ？Zoosh zoosh zoosh， 叮叮叮。你看柴油火车一般都是这样方方的火车头，对吧 ？Zoosh zoosh zoosh， 叮叮叮。The big steam train goes 啊，这个是一个那种很超大型的这个蒸汽火车哈。你看它这个蒸汽的装水的这个蒸汽箱很大很大啊。它什么声音呢 ？Chuck chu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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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uck， 出出啊！再试一次啊 ！Chuck chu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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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uck， 出出。大型的蒸汽火车，最后一页啊，这是什么车？caboose 啊，手车对吧？在最后的，它上面有一个2层啊，凸出来一个小包啊。The caboose goes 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叮叮叮。因为它这个从这火车上有缝隙啊，它铁轨上有缝，它过的时候。每次过这个缝隙是有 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的声音啊，然后只有一个应该售票员啊 conductor， 他在后面看这边都没问题，拿这个小灯，一个小铃铛，叮叮叮。caboose 一般都在车的最后面啊。好，这边是那个货车的后面的样子啊。这写的什么
take a trip with 8 noisy trains。刚才我们一共说了8个不一样的火车哈，看看他们的火车头都分别长什么样子，而且还有他们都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啊？你看，货运火车、流线型火车，对吧？爬山的火车，这个是子弹头的高速列车，这个是最经典的老的蒸汽火车，柴油的火车啊，这个是那种巨型的大蒸汽火车，你看它这个有多大。最后是 red caboose 啊，红色的手车在后面。好，这样你知道这些不同的火车都发出什么样的声音了。好，希望你喜欢，爸爸爱你，拜拜。